神涅槃，突生变态，现在不知所踪。流星啊，好像是只鸟啊。乌鸦，向里何方小妖？我不是小妖，我虽然只是个果子精。谁告诉你我是乌鸦呀？凤凰，我真身乃是一只鸟，素常爱吃果子，不知恩公想要我如何报答？只要你把我带到天界，咱们的账就一笔勾销了。我在天上飞了。锦觅如今在我的齐乌宫，就受我齐乌宫庇护。此花别名叫做凤凰花，把此花赠给你，你可喜欢？锦觅身为我的书童，打扮成男子的样子出入方便一些。我请问你，我穿成这样你看着我心中欢喜吗？凤凰是为了救我才受伤的。凤凰，你干什么？我要看看你后背的伤好没好。那你会痛吗？早就不疼了。青霜灵芝乃花界少有的圣品，我便送一株给你吧。可是怎么感觉怪怪的？都说人间的凤凰花开两季，一季原来，一季原散。凶器太危险了，我不能让你冒这个险。没关系的，你可以保护我的。不报怎么还恩呢？只是火神殿下他中了穷奇的纹针。凤凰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救你的。你醒了真的太好了凤凰。至于锦觅仙子，却乃小山心之所系。只一句，天下女子皆可，只有锦觅万万不可。锦觅是小山的意中人。是哪位仙子可以如此荣幸得到你的垂青啊？就是你。我？你对我还是有几分上心的。我的黄金凤铃只此一只，将它留给你，这是我能为你做的最后一件事了。想到凤凰这根羽毛还能当护身牌啊。你还不能明了我的心意吗？大家都是朋友嘛，哪有什么男女之情。你在上班还好，夫此旦者灭情绝爱。小仙表字润玉，在下锦觅。我便唤你觅儿可否？小鱼仙官。鱼？夜神大殿何时连龙都不想做了，倒要做条鱼了？听闻火神前段时间在花界做了回乌鸦，我做条鱼倒也无伤大雅。兄弟，你们是兄弟？锦觅就是水神的长女，也是你未过门的妻子。众人皆知我与锦觅有婚约在身，可是锦觅我是不会放手的。只需要锦觅仙子洗去在天界的记忆，去凡间历劫数十载，于天界来说也就是数十天，这番走一遭便可。锦觅现在何处？都已经下去了，快将我和锦觅拴在一起。我可是你的恩人，可能一致，非常至极。
易如反掌。甜吗？好酸啊！这么一看，长得还真的挺像乌鸦的，不然以后就喊你乌鸦。总算有人帮我写这些带刺的草药了。得好好给人家治病。哎，怎么了？没事的。可曾听到什么响动？我发现只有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才感到前所未有的自在。丫丫，你真是世上最好的倾听者。奇怪，这段时日怎么总是心悸呢？为何心跳得如此快？看我干什么？不知医者云贵，我叫锦觅。锦觅，终日与沙浮云，此非君子之道。昔来姑娘精心照拂，昨夜并已痊愈，善罢放弃，珍重。病一好就连夜顿悟，难道连个当面告别的时间都没有吗？但你既已来了，我便无论如何都会在这乱局之中保你平安。身衣足圣女，给翼王请安。那你把头抬起来，看看我是谁呀、啊？啊呀呀！没想到丫丫竟是翼王。这个送给你。你觉得他像不像你？像我？帅气无良，温柔无限，未来的翼王后真是好福气啊！你有没有想过试着换一种人生？比如做一个正常的女子，或者做翼王后？皇上与奴家真真是吴宫配蝎子，杜仲配牛膝，天造地设，天下无双啊。我想要的只有一物。何物？你好好想想吧。你不是喜欢做凤凰灯吗？今日我们便做一只。没事。这是你我携手做的凤凰灯。我喜欢。臣活着是王上的人，臣死了是王上的死人。这是圣衣族百年之祖贵。圣衣族让你给本王陪葬，那本王就让他们给你陪葬。王上，万万不可。臣怕是活不过明日。我不要你做我的什么活人死人，我只要你做我的人。我喜欢你。是你喝醉了，还是我在做梦？做我的王后更好。这幸福来得太快。可是你到现在都没有见过我真面目，要不要我现在摘下来？不用。锦觅，你真的愿意永远跟我在一起做我的王后吗？我要以锦觅的身份活下去，我不是圣女。对不起，我不能对你居士先告。
我恐怕等不到了。梁国突然集结兵力进犯魏国，明日我便要亲自出城迎战梁国。皇上安心征战，等我回来。等他回来的时候，你一定要亲口告诉他，我并非食言。你终是没有收到，但我不能食言。我的肩膀不是白蛇。你这个人怎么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？那你以后可得看好我才行啊。好美啊。我已经对他们都失了火，永远都不会露面。不用隔着面纱看你，真好。你在人间的时候答应嫁给我，你竟然愿意吗？我自然是愿意的，我会跟爹爹交代清楚，让他退了这个婚约。天界的权利我不会与你相争，我唯独希望你能放下锦觅。我绝不会放手。送给你的，我把它放到我的遗魄中，保证好好护着。可唯独锦觅我没办法拱手相让。你是谁啊？我是双花，我想去告诉那个人我爱他。爱到底是什么？果然月亮，我这一生所求不多，只要没事多爱我一点点，可以吗？我宁愿你此生不知情为何物。你的小玉仙官他已经什么都没了，只有你。你不要离开我好吗？为何我这几日总觉得心口怪怪的？我终归要跟夜神殿下成亲。我断不会让你和夜神成婚的。我们不可能再在一起了。只要你靠近我，我的心就特别的疼。别碰我，我没有办法。爹爹，爹爹，来不及了，已经晚了。锦觅，你是在怀疑我？用石语琉璃进火的人只有你一个，我定会向凶手带到你面前。
便是要小一诸神及六界。如今天界万象更新，我学了半年，我真的杀了他，我好痛啊。徐凤已经走了，所以那个梦根本不是徐凤的梦，而是我的梦。我真的冤枉了凤凰，是我错杀了他，我心里只有他。徐凤还活着，对不对？他再也不可能回来了，忘了他吧。你还有我，不是吗？你若把你眼中的万千颜色赠予我，我便允你玄穹之光。这本是我欠他。凤凰乃是不死之鸟，若能找到他留存的那一魄，佐以太上老君的九转金丹，是我对不起你，或许还有一线生机。难道是凤兄复活了？锦觅，徐凤你醒了，你还平平要回来。都别过来，走啊，快走。我们的树既然你不放过他的话，我便会杀了我自己，就别想饶过他。我已决意成魔，没有想到他竟然当上了魔尊。如果你开花，我就再去找他们。你这么恨我，我却好想你。为弟弟跟林秀仪报仇，匕首是上岁和一根汗，我便让你灰飞烟灭。你我带你回去。这是什么花？归人族了。凤凰，我爱你。我记得清清楚楚。从未。你若再说一句爱我之流言，我便立刻杀了你。原来这东西是上好的兵器，伤人，伤己。放过他，也放过你自己。那我们成婚吧。最后如今是我灵泉女王，倒是锦觅，若让他知道你早就知道杀害仙水神的元凶并非许凤，却一直隐瞒，误导于他，不知他会作何反应。你还想让我再为你做些什么吗？是你让我亲手杀了我最爱的人，你让我杀了凤凰，如今凤凰已经不爱我了，他恨我，我都被你利用干净，我求求你放了我好不好？我是绝对不会让你离开我的。燕星石已表明了你的真心，不要再自欺欺人。他为了复活你，把自己双眼的变色之力都换给了连城，从此眼中再不变无色，
老徐，我们可以从头开始。过来，我不会跟你回天界的。昨夜本座与水神刚刚完，如今他是我魔界的皇后。如此，本座今日便一个都不留。想听你说，你原谅我了。我的。